这女人刚被男友甩了，还被丢在了马路中央。男人觉得这是个机会，就提议一起去唱卡拉 OK， 正好可以发泄心中的愤怒。女人没多想就接受了。他们随后来到了卡拉 OK， 女人通过唱歌来发泄，但男人的心思并不在歌声上，两人之间气氛逐渐变得暧昧。就在男人准备更进一步的时候，只能尴尬的试探。男人忍不住冲向洗手间，出来后发现女人已经准备好了。当他满心期待地上了床，却发现女人已经睡着了。男人立刻没了兴趣。第二天被前台电话吵醒，这才意识到自己睡过头了。昨晚的女人已经消失无踪，只留下一张字条在桌上，没有得到想要的，还白花了钱。男人感到特别郁闷，让他更郁闷的事还在后头。男人叫哲平，在广告公司的设计部工作。由于性格洒脱不羁，工作中总是我行我素，缺乏沟通，结果被上司气的调到了营业部，那里需要对客户唯唯诺诺，因为他穿着太过随意，刚报道就被领导批评了一顿，他感到十分郁闷。女人叫李子，她那古灵精怪的性格很受同事喜欢，可哲平刚被降职，心情本来就差，两人一见面就忍不住争吵起来。他们在办公室里就像一对欢喜冤家。晚上下班后回家，哲平接到了朋友的电话，朋友邀请他明天去参加一个空姐聚会。第二天，哲平心情特别好，他一把抢走了李子手中的玩偶。正当两人争执时，不巧被领导发现并痛斥了一顿。李子自然不会错过这个机会，他透过玻璃对哲平幸灾乐祸。每次见面似乎都不会有好事，一见面就互相嫌弃，但这并未影响他们的异性缘。活泼开朗的李子很受男士欢迎，而英俊的哲平吸引了李子的好友高木。哲平正在吹嘘他昨晚的艳遇，却被女同事当场打脸。李子抢过哲平的手机，直接打电话给当事人，大声质问：你到底搞什么鬼？哲平的脸上顿时满是尴尬。昨晚联谊会前，哲平偶遇了高中初恋早苗，多年未见，他们对彼此依然念念不忘。聊天中得知早苗还单身，哲平心中又燃起了希望。平时玩世不恭的他，当晚竟然拒绝了高木的示好，为掩盖谎言被揭穿的尴尬，哲平只好开起了玩笑。正当两人斗嘴时，初恋女友突然打来电话，李子好奇地凑过去想偷听，哲平毫不犹豫地推开了他，说下班后想见个面。哲平的心情顿时变得非常好，但今天的外勤异常忙碌，回到公司发现李子居然还没走，明明已经过了约定的时间。哲平和李子几乎没怎么说话，他匆忙拿起包，急匆匆地赶去约会，但他到达约会地点时还是迟到了。哲平无奈的只好失望地回家，刚到自家楼下，却看到了一个熟悉的人影，正纳闷早苗怎么会知道他的地址。这时他哥哥庄一郎从旁边的车里走了出来，原来早苗现在是哥哥的女朋友，他提前约见哲平，就是为了避免这尴尬的场面。哲平心中刚起的希望又瞬间被扑灭，他不得不接受这个残酷的现实，接二连三的糟心事。回到家还发现手机不见了，于是急忙用家里的电话打了过去。每次见面都没什么好事，哲平本想把李子拒之门外，却低估了李子的纠缠不休。李子一进门就开始到处打探，意外地发现了哲平和早苗的合照。两人在争抢合照时，不小心把合照撕成了两半。哲平忍着怒气让李子离开，李子却趁机拿起了一旁的纪念册，还开始读哲平的留言。哲平再也忍不住怒气，一把夺回纪念册，痛斥李子的过分行为。从乡下来到城市打拼，本以结婚为目的谈了一场恋爱，正当他全心投入时，却发现男友早就有了婚约。就在他们相遇的那个夜晚，她被男友抛弃在马路边，李子头也不回地转身离去。而哲平对刚才的话感到内疚，于是他赶上前去向李子道歉。两个同病相怜的人站在天桥上，决定一起抛开不快乐的事情。他们随后来到了海边，李子拿着戒指犹豫不决，哲平一把抢过戒指。看着李子焦急的样子，哲平意识到自己达到了目的，这本来只是一场恶作剧，没想到演变成真情流露。哲平在沙滩上找了整夜，而李子最终决定放下过去。哲平赶在上班时间到公司，领导正好看见他衣冠不整，领导严厉训斥了他，还要求他剪短头发，但哲平坚称这是他的个人风格。一位女同事突然拿起剪刀，走到哲平身后，剪掉了他心爱的长发。旁边的同事们都惊呆了，哲平转过头来，简直不敢相信。他站起身来，怒视着李子，但李子的眼里却没有丝毫恐惧。哲平头也不回地离开了办公室。当他回来时，已经是一头清爽的短发。下班后，李子赶上哲平，小心翼翼地递给他刚买的面包，希望这样能赢得哲平的原谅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哲平不但没生气，反而感谢了李子。李子一下子觉得没什么好道歉的了。就在两人即将分开的时候，他突然叫住了哲平。看着手中热腾腾的面包，哲平的脸上浮现出微笑。之后他全身心投入到工作中，领导注意到了他的变化，因此交给他一个重大的项目。同事们都羡慕地看着他，
哲平也为此感到非常激动。下班后，他迫不及待地跑到哥哥家，想和哥哥分享这个好消息，但刚要进门，却看到了一双女鞋。哥哥还不知道他和这个女人的过去，为了避免尴尬，哲平找了个借口，急忙离开。扫描看他就要走，急忙追了出来，并亲手给他送来了自己做的便当。哲平感激不尽，只好接受。离开时3步一回头，这一幕全被远处的哥哥看到了。第二天中午，哲平拿出扫描做的便当，正准备开心的吃，觉得没有必要再隐瞒。哲平故意挖苦了李子，为了证明自己，平时不下厨的李子竟然做了饭团。第二天，他满怀信心地把饭团给了哲平。哲平正要夸赞李子的厨艺，但他突然发现手中的饭团很眼熟。对于独居的年轻人来说，这样的饭团再熟悉不过。面对电脑上的乱七八糟的工作，李子忍不住提出质疑，一边吐槽一边推开了哲平，自告奋勇要帮忙完善工作。哲平正要开口感谢，突然接到了哥哥的电话。哥哥因工作忙不过来，想让他帮忙接扫描回家。哲平本想推脱，但哥哥已经挂了电话。哲平有点尴尬地告诉李子，自己有急事需要出门。哲平没有回答，选择默默地离开。看着急匆匆离去的哲平，李子脸上露出了一丝落寞。弟弟的初恋变成了哥哥的女朋友，哥哥却浑然不知，一无所知。那天哥哥因工作忙碌不能自理，只好请弟弟去接女友。回到家后，哥哥没见到女友，却看到了他们的合照。面对迟到的两人，哥哥直言不讳地表达了疑问。哲平正要解释，扫描却抢先一步开口，承认曾和哲平有过交往，只是青梅竹马而已。因为害怕庄一郎多想，所以不得不隐瞒。哲平急忙附和，坦言高中时不懂爱情，只是单纯的喜欢。庄一郎这才放心，随后拿出事先准备的礼物。扫描小心翼翼地打开礼物盒，求婚突如其来，扫描泪眼婆娑，而哲平脸上却无表情。哲平勉强笑着祝贺他们，但回家路上心里却是百感交集。心烦意乱的哲平去公司加班，发现李子还在帮他完善项目。李子看到哲平顿时笑开花，哲平冷冷地说了声谢谢。李子气得火冒三丈，他放弃休息来送饭团，还帮他完善了工作，却得到这样的回应。李子失望地转身离开。听到这些，李子有些震惊，但他也理解了哲平为何冷漠，于是决定安慰一下哲平。李子没料到好心办坏事，不合时宜的玩笑让哲平勃然大怒。看到气氛更加尴尬了，李子只得默默离开。接二连三的不顺心事，工作中的强硬态度，让哲平得罪了设计部的同事。在设计部的压力下，领导不得不让他放弃项目。李子了解哲平的努力，担心他会因此沮丧，犹豫后还是决定打电话。哲平说还有事未做完，然后匆忙挂断了电话。明明已经不再负责那个项目，还有什么事情未完成呢？李子满是疑问地来到公司，办公室灯亮着却无人。在保安的带领下，李子最终在楼顶找到哲平。虽然不再负责那个项目，哲平还想做到最后，不是为了别人的赞扬，而是为了对得起自己的努力。没想到哲平居然有这样的觉悟，竟然能说出这样成熟的话。李子开始重新评价哲平，虽然觉得有点幼稚，哲平还是配合了李子的安排，偷偷拿了领导办公室的香槟。两人举杯庆祝得很高兴。没喝够的两人决定回家继续。他们一边走一边在大街上闹着玩。哲平问李子何时感到幸福，李子趁着酒劲爬上了栏杆，一个不留神，李子跌进了哲平的怀里。就在这一瞬间，他终于意识到了自己的感情，所以在下一个路口，他喊住了哲平，已经想好了怎么回答之前的问题。迟钝的哲平还没回过神来，来人参加公司的运动会，却被领导告诫只能输不能赢，因为老板和他的儿子也在参加。哲平当然明白这背后的潜规则，他挥挥手示意领导不用担心，但转身却听到小伙伴消极的话。哲平立刻感到不忍，他的话让小男孩感到很孤单，而领导的话哲平已经抛到脑后去了。随着发令枪的一声响，两人像脱弦的箭一样飞跑出去，把老板和他儿子远远地甩在后面。领导见状，担心哲平会搞砸，急忙追上前大喊哲平的名字，但哲平听后并没有减速的意图。李子看得紧张地捏了一把汗，突然哲平一分心，节奏全乱了，导致搭档差点在跑道上摔倒。也正是因为哲平的这个失误，老板顺理成章地赢得了第一名。领导以为哲平是故意的，不禁对他的演技赞不绝口。看着小男孩失望的背影，哲平内心非常自责。李子在旁边见证了这一切，便向男孩解释哲平赢的决心。男孩不再生气，还主动递上了一盒饭团。看着那些不怎么好看的饭团，哲平满脸嫌弃，刚想把它放到一边。哲平对饭团的外观大加嘲讽，而李子却对饭团的味道很有信心。李子正要强行喂哲平吃，同事们都好奇地围了上来，然后大家一人一个迅速把饭团吃光了，连哲平手里的饭团也没能幸免。这是他第一次做的饭团，还是专门为他暗恋的人准备的。李子努力掩饰着心中的失落，
要求哲平请他吃饭作为补偿。哲平感到烦恼，但还是答应了。李子趁机提出要吃法国大餐，本来想趁机敲哲平一笔，结果哲平带他去了一家便宜的印度餐厅。哲平是这家店的常客，服务员提前送上了生日甜点。得知哲平后天就是生日，李子主动提出要表演魔术给他看。哲平一脸不信的样子，李子说一定会让他大吃一惊。两人正好边拌嘴边玩，恰好有人通过窗户看到了他们，那人心里默默暗恋。李子看到他们亲密的样子，尴尬的打了个招呼就要离开。哲平意识到对方误会了，立刻追出去解释。哲平把对方拉回座位上，还不顾自己给他们创造了单独相处的机会。哲平的行为让李子感到难过，第二天上班时脸色也不好。作为补偿，哲平提议晚上去喝一杯，李子的脸色马上变好了。下班前急忙化了美美的妆，到了酒吧却发现这根本不是想象中的两人约会，原来不知道水源已经答应了哲平哥哥的求婚，所以才想要重新撮合他们。四个人陷入了尴尬的气氛中，恰巧又碰到了大学同学。同学没注意到情况，看到水源的戒指，误以为他们和好了，便开起了玩笑。哲平被触碰到痛点怒火中烧，正巧被赶来的哥哥庄一郎看到，水源跟着哥哥离开了。同学们不停地道歉，但哲平已经提不起兴趣。目送哲平离开，李子正要追出去，却被闺蜜高木拦住。高木赶上前主动挽住哲平的手臂，跟哲平说他买了件漂亮的睡衣，邀请他到家里给点建议。哲平努力隐藏自己的高兴，因为他最喜欢帮助别人。听说女人买了件漂亮的睡衣，男人迫不及待想让她试穿，女人让他不要急，神秘的让他在卧室等待。男人满心期待的走进女人的卧室。李子说自己错过了末班车，坐出租车回家太贵。哲平立刻失去了看睡衣的兴趣，只好失望的离开。闺蜜看穿了李子的小心思，李子被问得哑口无言。第二天上班，李子故意提起昨晚的事情，哲平不但不尴尬，反而责怪李子破坏了好事。李子也不甘示弱，开始指责哲平的感情态度不认真。哲平说他就是这样的人，并表示不需要李子来教训。哲平的话让李子非常失望，两人的关系迅速冷却。哥哥一直记得哲平的生日，邀请他晚上来家里喝酒庆祝。哲平回到公司时，正好遇到李子也要回家，两人尴尬地打了个招呼。正当哲平要离开时，哲平以为李子是在故意捉弄他，却没注意到李子欲言又止的眼神。那晚哲平暗示到了哥哥家，还没进门就听到里面的呼叫声。原来水源在搬柜子时不小心碰到了脚，哲平贴心地帮水源包扎。这时李子在外面望着橱窗里的蛋糕发呆，同时水源因景生情，回想起学生时代为哲平包扎的情景，两人的气氛突然变得尴尬。李子拿着精心准备的魔术道具，在楼下苦等哲平。这时天开始下雨，雨越来越大，哥哥却迟迟不归。为避免尴尬，哲平只好说要先回家。这时水源突然叫住了他，拿出了提前准备的礼物。正要给哲平礼物时，水源不小心摔进了哲平的怀里。这突然的拥抱让两人更尴尬。水源把生日礼物递给哲平，是一副自己织的手套，上次为他织手套还是他们恋爱时。哲平说这话后意识到自己太冲动，便匆匆离开。李子已在冰雨中等了很久，看到哲平迟迟来到，却故意装作刚到的样子。李子用一个个精心准备的魔术，努力逗哲平开心。可在变出生日蛋糕的魔术时，发现蛋糕已经变形。哲平碰到了李子冰冷的手，这才意识到李子一直在等他。李子有点不好意思，刚要否认，这时突然传来电话留言。原来在他苦苦等待的时候，哲平却在和前女友待在一起。李子突然觉得自己好傻。就在哲平要抱他的时候，他生气的一把推开哲平。他整晚的等待不只是为了一个拥抱，而是想让哲平感受到他想让哲平开心的心情。李子伤心的冲出门去，一个人跑进冰冷的雨中，打开盖子，只见蛋糕已经变形。哲平这才明白李子的心意，女人冰雨中苦等一夜，只为给暗恋的人一个生日惊喜。他不知道的是，他暗恋的人正和前女友暧昧不清。尽管已被冻得瑟瑟发抖，但看到哲平姗姗来迟的身影，李子却装作刚到的样子。他卖力的表演精心准备的魔术，竭尽全力想让哲平开心，直到听到前女友的电话留言，这才明白哲平一直和前女友在一起。李子伤心欲绝，冲进冰冷的雨中。哲平终于意识到了李子的心意。第二天，李子因病请假，哲平带着歉意来探望，但还没进门就被李子赶出去。离开时无意中看到门口的垃圾袋，哲平突然感到不忍，二话不说冲进李子的房间，决定给他做一顿营养晚餐。果然擅长烹饪的男人自带魅力，李子的怒气也消了大半。可惜家里食材有限，哲平只能做一锅简单的白粥。但即便如此，李子还是感到很感动。第二天公司的团建会上，同事们为了讨好领导，上演了各种滑稽的小品。哲平没有特别的才艺，只得忙前忙后端茶倒水。领导因为觉得哲平长得帅，
就故意想要让他尴尬。哲平立刻露出了愁眉苦脸，因为他对高尔夫一无所知。正当他束手无策时，李子主动挺身而出。第二天，他们一起去了高尔夫球场，李子亲自示范如何打高尔夫。他挥杆之后打出了完美的一击，但随即他的脸色骤变，他急忙拉着哲平准备离开，因为出现了曾经抛弃他的渣男。哲平掏出领导的名片，谎称自己是个有钱的富二代，边说边拿起球杆摆好姿势，实则心里却非常慌张。李子偷偷给哲平示范，哲平学得很快，竟然也打出了完美的一杆，这让哲平更加有底气。临走时，哲平还故意炫耀，阿南气得跳脚瞪眼，而李子却感到一种报仇的快感。为了感谢哲平帮他报仇，李子承诺教他打高尔夫，并把每个周末的时间都留给他。哲平明白李子的心意，但他还没能完全忘记水源，所以现在他不知道该如何是好。哥哥和水源的订婚仪式按计划进行，看着初恋即将成为自己的大嫂，哲平心中百感交集。晚上闷闷不乐去了酒吧，高木立刻看穿了他的心事，得知哲平还放不下水源，高木不禁替李子感到不平。哲平被问得哑口无言，李子却在一旁听得清清楚楚。女人在镜子前美美的打扮，只为今晚能赢得心仪男子的芳心。兴奋地来到酒吧的他，却听到了令人心碎的对话。李子伤心地转身离开，意识到自己一直在自作多情。他越想越难过，偶然遇到了酒后的基本，而哲平一直没等到人，李子的电话也一直关机，他不由得开始担心。于是哲平来到了李子的家，李子对哲平的突然造访感到惊讶。哲平一见面便开始抱怨李子无缘无故的爽约，连个电话也没打。李子敷衍的道歉后就要关门，这让哲平感到更加不悦。哲平瞬间明白了一切。从那天起，李子对哲平的态度完全变了，总是刻意与他保持距离，这让哲平感到难过。看着街上恩爱的情侣，脑海中不由自主地想起了李子。哲平已经意识到自己的感情已经改变。一天两人外出时偶然相遇，李子的态度依然冷淡。哲平鼓起勇气抓住李子的手，他知道李子不是随便的人，不敢相信他会带陌生男人回家。之后的日子，两人的关系没有任何缓和。这天领导给哲平一个紧急任务，哲平看到了机会，故意让李子留下一起加班。办公室里两人沉默不语，气氛冷得就像冻住了似的。哲平鼓起勇气想要打破这僵局，正当他开口之际，李子的电话响了。嗨，莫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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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说的不是寂寞的那事儿吧？闺蜜直觉哲平就在李子旁边，李子的表演变得更加卖力。哲平在旁边默不作声，他心里其实早已怒火中烧。他一个人承担了所有的工作，一点好心情也没有了。为了报复男人，还和初恋有牵扯。女人借闺蜜的电话玩暧昧，闺蜜一连懵逼电话就被挂了。旁边的哲平气得脸都绿了，看着自己达到了目的，可李子怎么也高兴不起来，于是带着闺蜜发泄心中不快。闺蜜看穿了李子的心思，担心玩笑开大了难以收场，李子回答的无精打采。第二天上班时，因工作失误，哲平被狠狠地训了一顿，还被领导要求向客户赔礼道歉。李子意识到问题，急忙查看电脑，发现错误竟是自己昨晚犯的。他正要主动承认错误，却被哲平拦了下来。每次决心要放弃的时候，哲平总是表现得特别温柔。李子受够了这种廉价的哄骗。就在哲平去给客户道歉的时候，家里因为水管破裂变成了水帘洞，房东联系不上哲平，急中生智打电话到公司。李子听后感到有些内疚，毕竟哲平是在替自己背黑锅，于是他主动前往哲平家，想要为他做点力所能及的事情。刚进门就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，李子尴尬地遇到了哲平的初恋水源。与此同时，哲平在酒吧偶遇了基本，这才弄清了内吻的真相。原来那晚基本突然发高烧，李子出于好心让他留宿，他们之间什么也没发生。哲平心里纪念着水源，又拒绝不了李子的爱，他陷入了两难的境地，不知该如何是好。发现两人正一起整理他的房间，心里都很在意对方，但谁也不肯先示好。突然发现心爱的杂志被弄坏了，哲平心疼极了。正是这本杂志影响他选择了现在的职业。这本杂志对他来说非常特别，但因为久远已经绝版了，哲平感到遗憾，却也无能为力。为了表达感谢，哲平提议请他们吃饭。在水源再三请求下，李子勉强答应了。但在吃饭时，哲平对水源无微不至的照顾，让李子忍不住嫉妒。两人不欢而散。水源追上了气冲冲的李子，他看出两人心里都有对方，不想成为他们的障碍。水源的及时表态让人意外，李子内心不再犹豫，决定勇敢追求自己的幸福。谁能拒绝这样的请求？向水源表明心意后，李子决定大胆向哲平表白。第一步是让全公司知道自己生病了，成功骗到哲平的关心后，故意留下悬念。就在哲平去见李子之前，想起昨晚哥哥忘带的公文包，顺便把他送过去。正要离开时，水源突然接了个电话，发现庄一郎根本没去上班，
看到水源一脸担忧，着急的哲平心一软。同时，李子还傻等着给他惊喜。约定的时间快到了，水源看出哲平坐立不安，李子怡只等不到哲平，只等来了哲平的爽约电话。听哲平吞吞吐吐，李子瞬间明白了一切。哲平再三解释，但一切都太晚了。李子带着哭腔的声音，让哲平难以平静，决定还是去见李子。我们最终还是错过了约定的时间。哲平四处寻找李子，突然注意到前面的大屏幕，哲平恍然大悟，来到控制室查看8点的留言，看到留言内容，哲平明白了一切。于是他打电话给李子，让他10点来约定的地方，自己会一直等在那里。看着时间1分1秒过去，广场上人来人往，但始终没看到李子。哲平越来越焦急，深刻体会到李子的心情。这时突然接到李子的电话，哲平深刻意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并向李子道歉，错过了约会。李子决定借此机会教训他一下，要求他现场倒立来换取原谅。哲平乖乖地放下手机，趴在地上准备倒立。原本打算随便做2个动作敷衍了事，却被身后的李子当场揭穿。看着眼前的李子，哲平满是愧疚之情。李子却拿出了一本崭新的杂志，这本杂志对哲平非常重要，因为是很久以前的版本，杂志已经停止发行。李子费了9牛2虎之力才找到这本，虽然本想在哲平失约后扔掉它，但最终还是留了下来。李子交出杂志准备离开，这对小情侣玩了一整夜的斗地主。第2天在冰箱上留下5个大字，每段恋情开始都是甜蜜的。李子总是找机会黏哲平，希望能把他们的关系公开，而哲平却正好相反，他不想工作中掺杂个人感情，避免引起同事的非议。2人一怒之下大吵起来。在年度公司旅游策划会上，大家都在推诿责任，都知道这是个吃力不讨好的工作，所以没人愿意承担这责任。德平不得不接下这个棘手任务，当然他也不会让李子旁观，于是拉着他下班后去图书馆，让他帮忙挑选旅游地点。李子对白天的事情仍耿耿于怀，既然不想工作中掺杂感情，那么自己的工作就自己来完成。哲平无奈只好妥协，约定晚上和哥哥还有水源一起吃饭，然后他们向大家公开了自己的恋情。李子马上笑得合不拢嘴，但就在4人共进晚餐时，哥哥和水源却因为感情问题大吵起来。为了缓解这尴尬的气氛，李子借买酒的机会把哥哥带走了，哲平则留下来安慰水源。每次水源伤心时，哲平总是能及时帮他走出低谷。虽然他们已经分手很多年了，但哲平的这种能力依旧没减。李子突然翻出一副手套，哲平看起来很紧张，赶忙又放回去了。这种异常行为让李子觉得有蹊跷。等哥哥和水源离开后，李子便质问哲平手套是不是水源送的。哲平没有隐瞒，直说是为了避免哥哥误会。李子对哲平的解释半信半疑，怀疑他和水源之间有什么见不得人的秘密。哲平觉得李子太多疑，不满他老是无端吃醋，2人一言不合就开始争吵。李子原本想用分手来吓唬哲平，但没想到哲平根本不买账，这让李子有些尴尬，但还是坚持谁退缩谁就是胆小鬼的态度，只好硬着头皮把戏演到底。无奈之下，李子只好使出杀手锏。可是哲平一出门就看穿了破绽，2人不可避免地开始了冷战。即使是公司组织的旅游，他们也像陌生人一样完全不交流。就在李子舒服地泡温泉时，却听到隔壁的哲平在疯狂地吐槽。李子一气之下决定教训他一顿，结果不小心误伤了自己的领导。女领导那时正在享受温泉，听到男友在隔壁房间狂吐槽自己，女人一怒之下决定给他点教训，结果不慎误伤了领导，领导无辜的成了枪下之鬼。本来想依靠美女安慰自己受伤的心，没想到却遇上了一个自作多情的家伙。哲平在冷战期间故意跟美女调情，李子只好拿螃蟹腿出气。聚餐结束后，除了领导外，大家都很开心。美女依依不舍地留给了哲平电话号码。李子偶然看到了这一幕，看到李子生气的样子，哲平反而觉得更开心。李子被问得哑口无言，哲平觉得自己达到了目的。突如其来的一吻让李子措手不及。这时李子对哲平说，在他家乡的山顶，大概每10秒就能看到1颗流星，他想和哲平一起去看流星。2人还幼稚的拉钩作证。结束了公司组织的旅游，哲平突然改变了态度，主动公开了他们的恋情。没想到大家一点也不惊讶，因为他们的关系早已是众所周知的秘密。旅游期间为哥哥买了些特产，下班后哲平特意送过去。回到家，李子想拍些合照，却发现哲平心不在焉。李子关切地询问发生了什么事，但哲平故意岔开了话题。直到第2天水源亲自上门，原来是不想让哲平过分担心，所以特地过来解释。李子这才突然明白，原来这就是哲平心情不好的原因。出乎意料的是，李子并没有发火，虽然心里难免有点失落，但他还是选择信任哲平，相信哲平能妥善处理这段关系。由于上次的旅游计划非常成功，
领导又交给哲平一个重要项目，哲平信心满满，决心要干出一番成绩。汲取了上次失败的教训之后，他改变了以往强硬的工作方式，开始虚心听取同事的意见。大家也逐渐消除了对他的偏见。看到哲平埋头苦干，几乎废寝忘食，李子不禁为他感到心疼。尽管哲平表面上充满正气，但还是控制不住自己的腿。为了犒劳辛苦的哲平，李子精心做了一桌丰盛的晚餐。当大家享受美食时，古灵精怪的李子突发奇想，想和哲平表演一段情侣双簧。他躲在衣服里，只露出双手，在哲平的指示下给他夹菜。就在两人玩得不亦乐乎时，一个陌生男人突然闯了进来。男人和他的女友也在表演双簧。远在乡下的父亲突然来访，却撞见了这尴尬的场面。看到未来岳父脸色不太好，哲平只好无奈离开。父亲在乡下经营一家小旅馆，全家人都参与其中，只有李子不顾反对来到东京。父亲一直不看好他的工作，加上旅馆人手紧张，所以想让李子辞职回家帮忙。李子坚决拒绝了父亲的提议，表示自己现在还不能回去。父亲问他是不是因为刚才那个男人，李子点头不再隐瞒。虽然无法保证真正的幸福，但李子还是全心全意爱着哲平。为了和心爱的人在一起，不管多么辛苦都要留在东京。看到女儿这么坚决，平时严厉的父亲也只能让步。不久后就是他们恋爱后的第一个圣诞节。那天他们一起逛街，却意外看到哥哥和一个陌生女人约会。之后哲平整个人心神不宁，犹豫了一会儿，他决定离开李子，去找出事情的真相。满腹疑问的哲平来到哥哥家，看到哥哥正在挑选结婚日期，害怕误会搞坏他们的感情，本想说什么，却又咽回了肚子。与此同时，闺蜜听说后急忙提醒李子，李子却不以为然。她坚信哲平只爱她一个。得知哥哥和水源正在准备婚礼，李子还是认为哥哥被误会了。看着哲平认真工作的样子，李子沉浸在幸福的感觉中。圣诞节那天工作特别忙，为了庆祝恋爱后的第一个节日，李子准备了一个惊喜等哲平回家。但哲平因为加班而推迟，突然接到了水源的电话。原来今天有个同学聚会，因为太忙本来不想去，但听水源支支吾吾，感觉他好像有话要说，他最终还是决定去参加聚会。在聚会上，大家都知道了水源订婚的消息，大家纷纷要求看订婚钻戒。哲平见状立刻装作不舒服，拉着水源一起离开了聚会。每当水源遇到困难时，哲平总是能及时伸出援手。水源非常感谢哲平刚才的行动，但也坦白自己不想再给他添麻烦。哲平看出了水源的担忧，表示虽然他们曾经恋爱，但现在作为哥哥的女朋友，他只希望水源幸福。听到哲平这么说，水源再也忍不住，他扑进哲平怀里痛哭。同时李子在家听到流言，他总是接到奇怪的电话，女人接电话，电话那头却没声音，但男友接了这种电话后，总是紧张地躲进卧室，这让女人起了疑心。直到今天，电话那头终于有了声音，这个神秘女人叫奈美，是庄一郎的初恋。他们正谈婚论嫁时，奈美的母亲因杀人入狱，为了自己的检察官生涯，庄一郎狠心选择了分手。分手后他们各自有了家庭，但原本无交集的两人因一桩案件重逢。从那一刻起，奈美决定报复这个负心人，她找机会接近庄一郎。庄一郎对抛弃奈美深感内疚，想借机弥补过去的错误。两人出于不同目的走得更近，最终庄一郎没能抵抗诱惑，逐渐沉迷于奈美的温柔乡。家里不断接到奇怪电话，庄一郎总是以工作为由频繁外出。水源隐约察觉到了些什么，水源被问得哑口无言，他们的感情开始出现裂痕。见时机成熟，奈美开始行动，她故意给水源打了电话。看到水源伤心欲绝，庄一郎终于意识到错误，决心结束这段不该有的关系。奈美此时停止了伪装，威胁要告庄一郎骚扰，逼他丢掉检察官的职位。庄一郎却早有准备，曾为了抛弃奈美而狠下心来，现在为了水源，他愿意放弃一切。奈美誓言要让庄一郎更痛苦，现在却是他输得彻底。奈美的行为用一句话总结，就是爱的深恨的切。即使破镜重圆，裂痕难消，更何况人与人之间的感情。虽想与庄一郎重来，但水源的心依然痛苦。借着同学聚会的机会，水源打电话给哲平。聚会上大家知道水源订婚了，大家纷纷要看订婚戒指。水源陷入尴尬时，哲平挺身而出帮他解围。面对哲平的关心，水源再也控制不住情绪，一头扑进哲平的怀里。同时李子意外听到了流言，得知了两人的事实。女人在男友衬衫上发现唇印，她并没有大吵大闹，而是等待男友的解释。今天是他们第一个一起的圣诞节，哲平因工作不得不加班，善解人意的李子并未生气，反而准备了惊喜等他回家。当他兴高采烈地回家时，却听到了一段极为扎心的电话留言。李子望着象征快乐的圣诞树，期待哲平能主动向他解释。然而哲平回家后，却谎称自己一直在加班，根本没提见水源的事。
李子感到非常失望，但他并没有揭穿哲平，而是找了个理由匆匆离开。哲平感到困惑不解，突然接到了一个同学的留言，哲平非常懊恼，赶紧跟了出去。但李子并不想听解释，只因一句我喜欢你，李子就义无反顾得信了哲平。为避免哲平尴尬，他故意亲了水源的唇印，水源也原谅了庄一郎，开始忙碌的筹备婚礼。看到自己穿婚纱的时候，脑海里却浮现哲平的身影。李子和哲平恢复如初，并约定彼此坦诚相待。那天晚上，水源又来找哲平，李子已经知道水源的情况，担心自己在场会使他尴尬，便找了个理由匆忙离开。虽然水源表示已经原谅庄一郎，但哲平看出他勉强的笑容，担心过度，估计闺蜜担心他们旧情复燃。但李子完全信任哲平，因为自己任性的性格，男人总是刻意迁就他，但哲平却不同，他不会刻意迁就，还敢与他正面冲突。这是他第一次与男人如此坦诚相处，李子感觉轻松的前所未有。看李子幸福的样子真好，闺蜜决定考验一下哲平，偷偷跑到哲平家里去。男人下班回家，却看到女友的闺蜜躺在床上，正疑惑间，闺蜜给他出了个难题，哲平感觉头都要炸了。哲平正要查个究竟，李子突然从后面出现，李子追着哲平直接开打，一边打一边骂他花心大萝卜。闺蜜在旁边也不是闲着，在李子耳边不停地挑拨。哲平正陷入大麻烦时，一阵急敲门声救了他。开门一看，原来是他哥哥庄一郎。庄一郎紧张地问哲平，今天水源有没有来找他？哲平否认后，庄一郎就要走，哲平赶紧拉住哥哥，疑惑地问发生了什么。看哥哥支支吾吾，哲平猜他们肯定吵架了。第二天在公司楼下，哲平遇到了等他很久的水源，正要联系哥哥，水源却阻止了他。这一幕被李子碰巧看到，看着他们两个的背影，李子心里失落极了。为缓和两人关系，哲平努力为哥哥说好话，不知道水源已改变了心意。正当他要坦白时，哲平的电话突然响起，看着手机上的情侣贴纸，水源的话又咽了回去，只能无奈地看着哲平离开。回到公司之后，李子试探性地问哲平去了哪里，他故意询问哲平的行踪。哲平的坦白让李子非常高兴，内心的不安也立刻消散了。他不像平时那样主动要求帮哲平跑腿，这让哲平感到困惑，但现在没空去想这些，因为今天他要提交方案。哲平为了这个方案几乎通宵达旦，他希望通过这个机会证明自己。遗憾的是，他的方案最终还是被淘汰了。看到哲平失落的样子，李子感到非常心疼。下班后，哲平一个人去了神社，偶然又遇到了水源，担心他一个人夜晚不安全，哲平好心把水源带回家。正当他想通知他哥哥时，水源突然阻止了他。李子担心哲平会沉沦，便精心准备了一个小魔术，想亲自来为他加油鼓劲。李子看到的一幕让他难以相信，伤心欲绝，他摔门而去。哲平这才反应过来，急忙追了出去，最终在大桥上成功地拦住了李子。李子深爱着哲平，他不愿意相信眼前的情形，不停地追问哲平为什么。面对李子的追问，哲平却沉默不语。李子多希望能听到一些解释，希望一切都只是个误会。女人开心地推开男友的房门，却看到男友和初恋正在练习亲密动作。李子被这一幕震惊得说不出话来，助理含泪选择了离开。哲平感到非常愧疚，他追了出去拦住了李子，却发现自己说不出挽留的话。李子一时间无法原谅哲平的背叛，于是请了长假回到了乡下老家。不管外面受多少委屈，家永远是他的避风港。与此同时，哲平陷入了深深的自责，最终还是主动打了电话，但李子一听到他的声音就挂掉了。哲平感到束手无策，只好去求助于李子的好友，但他的话让他更加尴尬。看到哲平这么懊悔，他的好友也不忍心再难为他，于是透露了李子明天会回来的消息。第二天，李子的父亲送他到车站，父亲早已看出李子心事重重，李子的眼泪忍不住流了下来。为了不让家人担心，李子谎称自己一切都好，带着复杂的心情返回东京。回到东京后，发现哲平已在等他很久，两人默默并肩走着。为了打破尴尬，哲平主动帮李子拿行李，还很贴心地帮他围上围巾。经过这段时间的思考，李子承认自己还是放不下哲平，哲平也明白了自己的心意。尽管问题暂时平息，但根本的问题仍未解决。为了消除感情障碍，哲平决定向水源表明真心。李子听后暗自高兴。晚上，他替哲平陪客户吃饭，哲平则把水源约到楼下的餐厅。正当他准备开口的时候，水源却已经猜到了哲平的真意。这时，水源告诉哲平，他和庄一郎已经解除了婚约。不久，他将前往上海的分公司工作，决定在国外开启新的生活。意识到这可能是最后一次见面，临别时，哲平突然叫住了水源。哲平送给水源一本高中时的相册，希望这相册在他不开心时能带来快乐。水源翻看着那些充满回忆的照片，往事历历在目。
而李子在饭局结束后，却一直没等到哲平约定的电话。不放心的他来到了哲平家楼下，看到家里的灯还亮着，李子以为哲平忘了打电话给他。正当他准备上楼时，屋内的灯突然灭了。原来水源看到照片后，情不自禁地回忆起过去的恋爱时光。他努力控制着自己的情绪，正准备匆忙离开，但慌乱中不小心触碰了开关，房间突然陷入一片黑暗。水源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而李子看着熄灭的灯，咣，往事再次涌上心头。他鼓起勇气拨通了哲平的电话，却看到哲平真的挂掉了电话。水源心中突然重燃希望。正当他想要接近哲平时，哲平却突然拒绝了他。哲平坦白自己心里只有李子，虽然李子很任性，经常发脾气，但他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幸福。哲平的拒绝让水源泪流满面，他伤心欲绝地说了一声再见，然后转身匆匆离开。哲平还不知道即将面临的危机，他和李子的关系马上要遭遇大挑战。晚上有女人来找她男友，却见到另一个女人从他家出来，错以为男友和初恋重燃旧情。李子对哲平彻底失去信任，但事实是，哲平为了他们的感情，坚决拒绝了水源的示爱。第二天见面时，哲平给李子2张车票，想实现他们之前的约定，一起去他老家的山顶看流星。但李子对昨晚的事耿耿于怀，把车票还给哲平，并拒绝了他。哲平一头雾水，赶紧追上去，拉住李子，询问出了什么事。哲平这才知道李子误会了，于是他努力解释，昨晚和水源什么也没发生。如果是以前，李子可能会相信，但现在他受够了哲平的暧昧态度，在一次次的伤害和原谅之后，李子的信任也逐渐耗尽。第二天，他提交了辞职信，打算回老家帮忙经营旅馆。李子的决定让哲平非常震惊。下班后，他去了李子的住处，恳求李子为了他留下，还说想和李子重新开始。但感情一旦失去信任，怎能轻易回到从前？李子坚决拒绝了哲平的挽留，他厌倦了这段单方面的付出，他实在是累了。朋友们为李子办了一个欢送会，闺蜜试图让他们化解前嫌。李子不知情的偷偷叫来了哲平。李子看到哲平后脸色大变，当众宣布他们分手了。哲平承认之前不够果断，承认给李子带来很多伤害，但他现在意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并且绝不再改变对李子的心意。看着李子匆忙离去的背影，哲平心里充满了失落。李子回家时，发现水源已经在家等了很久。水源为之前的事向他道歉，还告诉他被哲平拒绝了。李子这才明白自己误解了哲平。闺蜜不想让李子留下遗憾，劝他去见哲平，确认自己的真实感受。经过一番犹豫，李子还是决定去找哲平，约好晚上在他家见面。但哲平下班后被拉去应酬，在饭局上心急如焚。李子等了很久也没见哲平来，却在地上意外发现了一枚陌生的戒指。旧的不愉快回忆涌上心头，李子终于没能抑制住自己的怀疑。饭局结束后，哲平急忙赶回家，打开房门却发现家里空无一人，李子的手机也关机了。情急之下，哲平赶到李子的住处，发现李子在家里安然无恙，这让哲平终于松了口气。他询问李子为什么没来见面，李子故意岔开话题，说他不想以吵架来结束这段关系，所以约见哲平只是想好好告别。但哲平还是不愿放手，依旧想挽留李子。李子说完，果断地关上房门，留哲平在门外苦苦哀求。面对最后的机会，哲平将如何挽留呢？乡下女孩首次登上东京塔，女孩激动得难以自已，而她的男友却满心忧愁。今天是他们最后一次约会。李子独自在东京奋斗多年，却从未好好游览过东京，满足自己长久的愿望，同时为这段感情画上完美的句号。两人仿佛初来乍到的游客，乘观光巴士游览各大景点，可快乐的时光总是如此短暂。作为分手旅行的最终站，他们来到了曾经一起访问的海滩，不禁回忆起那颗丢失的钻戒。在被渣男抛弃后，他一直小心保管着那枚钻戒，越是珍贵的东西越易失去，就像当初在这里丢掉钻戒一样。这次李子失去了更宝贵的东西，哲平得知后二话不说直奔大海，他想帮李子找回那枚钻戒，更想找回两人之间的爱。哲平再次向李子表达他的心，就是在这片海滩。李子意识到自己爱上了哲平，而现在同样在这片海滩，李子为这段感情画上句号。尽管内心万分不舍，但现在也是分别的时刻。李子走上前亲吻哲平的嘴唇，用这个吻作为最后的告别。哲平始终无法说出再见，只能看着李子离去的背影，将不舍深藏心底。第二天，哲平加班到公司，看着李子空荡荡的办公桌，失落的感觉再次涌上心头。这时一张便签引起了他的注意。哲平拿起李子精心准备的便当，便当的余温通过手掌传到了心里。哲平像疯了一样从办公室冲出，直奔车站。他四处寻找李子的身影，最后在火车即将启动的一刻，哲平一把把李子从车上拉了下来。
面对哲平的再一次挽留，李子终于说出了心里的真话。原来他不是讨厌哲平，而是讨厌自己时而一句时而自卑的心态。因为一次次的怀疑，李子已经无法完全信任哲平了。说完这些，李子转身上了客车，看着客车渐行渐远，哲平突然冲出去追，但一切都已经结束，他失去了那个深爱他的女孩。回到家后，李子不停地忙碌着试图忘掉悲伤，只有忙碌能让他暂时忘记伤痛。这时门外转来了一阵熟悉的声音，李子惊喜地发现是她的闺蜜高木。久未见面的两人一起泡温泉，享受闲暇时光。闺蜜试探性地问李子，是不是还在生哲平的气？李子却把责任归咎于自己，觉得自己之前太过无理取闹了，意识到这样下去和哲平的关系只会走向结束。得知高木去见了李子，哲平急切地想了解李子的近况，这个消息对他来说犹如晴天霹雳。他立刻收拾行李，迫不及待地赶往李子的老家。他发誓一定要把心爱的女孩带回来。乡下的女孩正在被父母逼着相亲，突然她从窗外看到了前男友。就在女孩不知所措的时候，前男友竟然直接冲进了现场。李子尴尬地把哲平拉了出去，两人一言不合便开始吵架。随后李子的父母也跟着走了出来，相亲就这样草草结束了。虽然哲平搅黄了女儿的相亲，但父亲还是热情地招待了他。饭后两人坐在火炉旁，李子坦白说很高兴哲平能来找他，但这段时间的思考让他明白了很多。在一起时总是忐忑不安，这是因为他在怀疑中迷失了自我。现在李子决定要为自己而活，为此他必须变得更坚强。哲平一直没有开口说话，他意识到自己以前对这段感情付出太少，但现在他也决定要改变。第二天他们一起去车站的路上，哲平提议去以前约定的那个地方，那个每隔10秒就有流星划过的山顶。李子听后犹豫了一下，最终还是答应了哲平的请求。于是他们站在白雪皑皑的山顶上，哲平鼓起勇气表达了他的爱意。哲平没有要求李子马上回应，他说下周6还会来这里，如果那时李子没来，他就会彻底放弃这段感情。哲平离开后，李子变得心神不宁，姐姐看在眼里，心里明白。她劝李子勇敢追求自己的幸福，只要两人真心相爱，就不应该太在意回报。在爱情中过分计较，即使再相爱也难以得到幸福。姐姐的话让李子彻底醒悟。第二天他决定回东京。父亲得知这个消息，不但没有反对，还语重心长地告诉李子，这里永远是他的安全港。得到父亲的支持后，李子追求幸福的决心更坚定了。在告别时，父亲突然叫住了李子，然后把象征幸福的苹果稳稳地扔进李子的怀里。虽然父亲总是不苟言笑，但他的爱深沉而真挚。与此同时，哲平正在参加公司的迎新晚宴，新同事一见哲平就倾心了，趁着酒劲纠缠哲平。哲平对此感到非常头疼。就在这时，李子的电话来了，哲平还没来得及解释，李子就气冲冲地挂了电话。哲平心急如焚，但无奈第二天还要汇报工作。第二天一早，他急忙汇报完工作，哲平迫不及待地驱车去见李子。不料途中遇到了意外，为了避让一只动物，车子掉进了沟里。更倒霉的是手机也没信号。幸运的是遇到了热心的人，他免费地帮哲平到了目的地。哲平不顾一切地向山顶冲去。当到达约定的地方时，却发现李子已经不在那里了。这时他注意到广告牌上的留言，才明白自己错过了李子。失望地回到东京的哲平，虽然自己负责的项目非常成功，也得到了领导和同事的认可，但哲平仍然无法开心起来。他无目地地在东京街头徘徊，脑海中不停浮现李子的面容，才发现自己曾经是那么幸福。不知不觉中，哲平走到了两人首次相遇的地方。偶然的重逢让两人都吃了一惊，他们决定在这里重新开始，想要回到相识之前的自己。说完后，哲平匆匆与李子告别。经过一番周折，两人又回到了起初的地方。爱情的路从不是一帆风顺，但愿我们都能在爱情中不忘初心。